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们上去给一个阿姨修空调，阿姨说这个空调，不制冷，吹自然风。我们等一下上去看一下为什么啊？刚才那个人来了，我叫他过来他就来了他一个人。哎，这怎么空调壳子都拆掉了？他这个上面他说这个好高，他再一看人家他出来呢，其实外面是好的，外面坏人家没拆一个，我讲你刚才就放在这里吧。哦，你找人修了，他没搞起来是吧？他一个人，他外机不好搞。哦，外机不好搞。哇，拆成这样了吗？为什么要拆掉这个呢？我不晓得他讲呢，他实际上应该是小毛病，他就是小毛病，他一查他一查这外机话也不装，4S的外机是好的。哦，外机也不转，不是吧？没有必要拆成这个样子。我把东西拿下来吧。我先试一下，看看什么情况。嗯，你先插个电。拆成这样子呢？早晨打电话，你们我就怕你们热一下，我想早点来嘛。哦，大师傅。马上我们开一下，我们来检查一下吧。哎，那不是我讲刚才我讲他就在附近，我就叫他来吧。哦，行。我说你个人肯定是不行的，他壳都拆了，你开一下吧，开一下。马上这个液体灯的这个右边这个灯会亮。亮了吗？没，等3分钟。等一下我们看一下。这个空调被我们的同行师傅检查过了啊，但是具体什么问题呢，不好讲。反正他把内机壳子拆了。我们等一下，等它运行了以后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自己再仔细的检查一下吧，是不是可能有大问题啊？现在外机已经运行了，你看它那个灯已经亮了啊，我们检查一下。机器运转了，应该是外机的问题，好像压缩机没有启动。哦，压缩机有问题。刚才来修的那位师傅，不好意思啊，捡你漏了，压缩机可能发财有问题啊。但是你好像没检查出来，你拆它内壳干啥的？这个安全带我们拴在这个消防栓啊，拴在消防栓是最牢的啊，因为它这个身体。对，我们今天修的这一家啊，15楼，看到了吧？然后它这个空调是在这边，春兰很有意思，它跟人家就不一样。哦，这个头子还裂了，不知道有没有氟利昂了。先拿个扳手来，老胡，先拿个扳手来，扳手。如果是长期漏氟啊，压缩机也容易烧。啊，像这个有个裂口子，你看到这个地方有个口子，先看一下有没有氟。哎呦，可以，好，起子。它既然里边有没漏啊，没漏我们就不管它，干巴巴的。如果它漏的话，我们就修一下，先把这个外机的发财换一下。所谓的发财呢，就是这个压缩机的启动电容啊。如果是这个电容坏掉了以后，它的压缩机就会产生那种扭叫，知道吧？然后我们先把这个，你看它这个已经鼓包了，然后也生锈了，我们把它换一个啊。我们这个新的换好了啊，这个其实换这个还是比较简单的。这你怎么拔下来就怎么插上去，但是小哥还是那句话，看似非常简单，但是不建议大家这样去操作啊。为什么说不建议大家自己操作呢？第一个是安全问题啊，第二个呢就是你感觉换这个东西很简单啊，万一不小心电着自己也很危险，或者是这种2楼或者2楼以上，或者在10几楼，不要为了省那一点点的钱啊，一定要还是那句话，专业的事儿交给专业的人做。我们天天这样爬进爬出爬习惯了，而且我们的安全意识比较高，肯定是比你高的，所以不建议大家自己更换啊。虽然说东西没有多少钱，但是我们的人工费还有高工费啊，还有油钱成本都要算在里边的，所以收费呢也是一定的合理的。OK， 好了。啊，不用拔，我已经上好了。我摸一下管子凉不凉就行了。哎，把这个壳子上点吧。上了那个。喂，现在效果好得很吗？很冷。不是。哇，真冷。慢点，不行你先把它关了，别等会儿吹感冒了。然后把这壳子先装起来，啊，把面板装起来，然后再把电插上开一下，给这个阿姨看一下效果。我们再走2张啊，收了2张，正常要高工费啥的一起。哎，好了，哎呀，对，太客气了。不，到人家未必甚至还哦，谢谢。喝开水一烫。你怎么还拿一个？他喝的。不是我得给阿姨那个看一下子。还有别的要看一下了？对，他是要修嘛。不忙的时候来修。对。
就这一台啊。现在冷气来了，啊，冷可以，冷的就可以。嗯，好。啊，行。空调我们搞好下来了啊，收了老人家2张啊。本来是高空费加换那个啊，一起最少要250块钱。然后看老奶奶实在是不容易啊，然后再加上天气这么炎热，她昨天已经没用上空调了，说话都没有力气。小哥我和胡师傅呢就心软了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